他国王呢，改装 US Power 的轮轴定换器，38mm 的厚度。此车它原本使用就有使用轮轴定换器的，但是它主要的差别在于，它没有这个凸缘，可以来顶住这个铝圈的正中心，以及汉姆座的内部，主要是插在这个定换器，它的凸缘，可以来对准中心。我们使用 US Power 它定做款式的轮轴定换器，先稍微看一下，目前这是已经安装好的部分，就是另外一侧，这个厚度是38，至于后侧的轮胎，到时候我们要使用40mm，也就是4公分的厚度。前侧的部分现在已经安装完毕，我现在来拆装后侧的部分。后侧它同样一样，也是没有这个凸缘来抵住这个铝圈后方的中心位置，后面改成40mm 的厚度。同样的，在卸下后一样，这个背部都要保持平整，就必须来清洁，刷洗，让它的平整度可以达到比较完整。